泉水潺潺落下，冷冷的冬天就爱跟闺蜜住民宿。暖冬旅游补助带动市场115亿商机，但现在却传出补助金迟迟没下来，让旅宿业者气炸了。因为动辄数十万元卡在中央，难过年难周转。11月份开始的一个补助案的经费哦，那迟迟还没有核拨下来，5月份以前才会完成核拨。那我觉得很多业者在这方面资金都卡在那边哦。那我建议是说，如果资料既然观光局都有了，是不是可以先核拨80%？除了还没拿到补助款，更抱怨手续繁琐，有些业者一毛钱都还没拿到，气得说下回不玩了。我们资料已经有都有先传给了观光局的那个电脑档里面了，那还要再列印一次书面资料，然后再寄过去。我觉得这些有点繁琐。现在业者最担心的就是，他们都不知道到底观光局有没有收到。观光局说，方案超过51万笔，7.6亿元的核销案件数量庞大，全员投入核销，还多招募临时人员。3月会在预拨，5月底全发放。已经核销了2.2亿，那未来还有5.4亿的部分呢？啊，为了在这3个月，也是5月底之前呢，会完全办理核销完成。那我们希望这个案子呢，对整体台湾观光的效益有提升的案子呢，能够继续推展。只是小民宿资金周转不易，恐怕政府要冲经济，也得帮小商家想想。东森财经新闻，刘玉轩、林玉哲台北报道。